台湾最南端搜救人员陆海空出动，海面上礁石边来来回回巡视，甚至还有空拍机。这么处理，过来打一个坑，搁弯弯。搜救行动天一亮就展开，台湾最南端的礁石区民众报案，失信男子30号来潜水，结果天黑了都还没有回家，家属在岸边发现了男子的手机和机车，着急求救。30号傍晚，家属一报案，民间的搜救人员马上投入帮忙。晚间气温降低，加上天色暗，整个行动持续到10点多。失信男子单独潜水，手机就丢在岸上，是抓鱼抓龙虾还是纯粹的运动，让家属实在担心。家人于台湾最南点潜水失联，请本署派员协助，今早7点将在实施暗海空搜救，并由空勤总队及南部分署第3无人机区队支援空中搜索任务。各单位将把握黄金72小时搜救时间，全力救援。海巡人员表示，近来东北季风让海象很不稳定，男子目前下落不明，要把握黄金救援时期，全力搜救。三立新闻朱俊杰、朱雨荣，屏东报道。